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立法委员王一川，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恭喜小五哥第8度成为台北市长热门人选。政治学教授范世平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台北市议员李博毅，大家好；台湾市议员北少将于北辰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君，大家好。好，那既然刚慧珍提了，那因为这也涉及到公共议题 ，OK， 那我就在这直接跟大家再把那个对4年前的那个时候再跟大家报告一次 ，OK， 真的非常感谢各方对我的肯定跟义美台爱。那但是我相信每一个政党在2026这一仗一定都会推出最好的人选来帮台湾、来帮中华民国服务 ，OK。那至于我再讲一次，2026我一定不会缺席。我一定会坐在面对面主持人这个位置上，依照我们面对面的惯例，我们每一次在6都大选的这个时候呢，我们都一定会请6都主要政党的候选人到我们的节目里面接受所有媒体朋友大家的严刑拷打 ，OK？ 那样访问，希望能够帮助所有的民众选出最好的人选，好吗 ？OK？ 那我相信，那今年这场选战也一定会非常的精彩。那至于讲到这，阿川，所以今年我们在2026的那6都首长候选人的专访里面，你就不会坐在这个地方接受专访。对，因为你刚刚讲到这个，我就想要离开了。为什么？媒体上讲说你婉拒，不是，就是我们党是征召嘛，对，那征召当然就是会问可能的人选。好，那一直的这个讨论，很多名单都在里面包括我对面的于北辰也在里面那我每次讲这个，我每次讲这个，他老婆就会骂我了，所以你不要再讲我们于北辰了。对，不要害我。对，然后呢，这个名单台北跟桃园的名单，陆陆续续都有人在建议在建议，也有建议市议，也有建议曾经当过部长，都有。那今天传出是黄世杰啊，这个。因为现在是，你们这个节目有适合这个独家第一次讲吗？当然了，真的吗？对啊。好，那我就公开讲，我全力支持黄世杰。为什么？就是这黄世杰这个名字我有推荐的就是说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我有推荐黄世杰。那大家比较个别的候选人，那我跟黄世杰比完之后。我就知道说，我应该要支持黄世杰。你比哪一些？你觉得你要支持黄世杰？因为我没有一个赢他。对，因为他知名度有啦，知名度你应该他在桃园的知名度也不低哦，不低啦。就是说各式各样的比较之下，黄世杰是非常优秀，非常优秀。所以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我是有推荐黄世杰。那这个。我不知道，因为我不知道党中央就是主席啊或秘书长他们启动了什么样的程序所以今天有媒体这一篇这个报。那黄世杰本人现在看起来也有意愿 ，OK， 所以但是我们党内就是有党内的程序就是说有意愿是一回事，有意愿也不一定会提名你，那没意愿也不一定不是你，就是征召嘛征召就是这样，然后但是一定会把这个程序走完，那这个程序现在看起来应该是因为我们今天开始在进行桃园市议员的民调，所以这个礼拜确认所有的要配提名人之后，大概下礼拜就会开始进行更密切的程序了那因为这个早上这个应该昨天就披露这个事情嘛那我今天大概问了一轮，我们的议员们地方的董事长们地方的这个大佬们问完之后，其实大家都觉得黄世杰是非常适合。你评估你觉得他出现的几率大吗？大，OK， 大。所以那如果反正不管是谁出现，你就是以后每个礼拜一就坐在这个地方陪面对面的观众。没错我好不容易才争取坐在这里好吧？我补充一点，因为黄世杰选立委的时候，我是全桃园我帮他站台站最多的大家知道黄世杰是2024年选立委桃园，差1000多票嘛，差距最近。所以他本身对于这个也不排斥，因为他不当立委后当了正次嘛。对，我在桃园地方跑，遇到他的机会非常多，就他没有放松了。OK， 所以我觉得阿川讲的是实话我有加一违停
OK， 哎，不是那个博弈，你刚不是有问题吗？算了，不关我们事。还是不问了。我们可以问啊。另外一个，我没问题，我没有什么问题了，这没事。另外那个何志伟呢？何志伟啊，他刚刚是这样问的。没有，就是我就问今天的新闻嘛，今天就是黄世杰，所以我们就谈黄世杰。OK， 哎，那个请问一下，你跟那个党主席说你不要的时候，你的态度，媒体说是你是婉拒啊？对，所以什么叫婉拒？所以我昨天一直在想婉拒这个婉到底是什么意思啊？就是很委婉。不是，就是我当时的回答。你想要回答？就是没有，就4个字。没有，那个场子应该有3、4个人啦，然后我们就问，最主要先谈桃园市长的人选，那就会有几个名字出现，那他问我的看法，问我的看法，哪一位怎样，那问完之后就说你家己的，我就问你，然后呢，你家己的，然后我就说没啦，哎，你刚刚不是这样讲？你说你讲的是4个字啊？没有，哪4个字？没有，我就讲说，我就说没啦。台语没啦，就这样，好像有点出入。对啊，刚刚不是很大声吗？4个字，没有啦，就是你是讲不是啦，林北北要配合婉拒嘛，要配合婉拒，然后就说没啦，然后就开始讨论各种不同的人选。OK， 现场大概是这样。还是大小碗的碗呢？哎，我今晚参加今晚，你给我去奔那这都不是重点哈，重点就是这个黄世杰会是张善政，因为我今天有注意看张善政的反应。张善政以前如果提到王义川，他就说民进党提名谁跟我没有关系。今天他直接讲说黄世杰是值得尊重的对手。现在提名黄世杰，张善政开始要紧张。OK。好，那这就是我刚才开始讲的，好吧？那接下来呢？接下来进入2026，包括所有的议题都会在2026那做出所有的反应，包括各政党、主要政党一些的候选人。那新闻面对面，在我们的传统，那我都会请所有的各政党的候选人来到这个地方，包括台北市长各政党推出来的候选人，也会在我们节目里面那接受所有媒体的朋友的提问，让所有的观众朋友做最好的判断，好吧？那今天全国大家最关心的，从上礼拜吧，我们在节目里面大家就一直在那边铺陈说。今天如果要是李珍秀碰上了内政部长，那个画面会是什么样的一个画面？接下来还有各位，如果要到总质询的时候，如果碰上行政院长，又会是什么一个画面？那在今天的内政委员会，让观众朋友看一下，那个什么叫做对空气质询的画面？来，有请内政部部长刘世芳女士上台，谢谢。我再重申一次。那基于韩院长上个礼拜对于法律协商的结论，我们委员会尊重李珍秀女士上台发言，但我们也尊重行政院目前所有的结论。行政官员可以不必询答，而且可以不必提供资料。谢谢。显然内政部的态度就是不关心民生，只想做政治斗争。韩院长已经阐释，我现在是合法的中华民国立法委员。谢谢主席。我再次重申，请主席保持公正。我再次重申法律不能用协商的。那所以我们尊重李珍秀女士。对，我也尊重判决。谢谢。好，我要请问那个吃台湾米、喝台湾水长大的民进党高官，请记得你是中华民国的内政部部长，不是民进党的内政部部长。廖连俊这个画面已经是大家可以想象中是这个样子了，那个画面就是这个样子。不，老实讲，有超出我的想象之外。真的吗？你本来以为是怎么样？你刚最后那个画面啊，我以为是那个官员的质询台换位置了。因为你说那个有一个，因为平常是官员被质询的时候，下面的人会上来递资料啦，会有幕僚啊，或什么会上来递资料。我还没看过，我印象没看过什么立委在质询的时候。有个党团主任站在背后的，我还真没看过，所以我一直以为说怎么换过来，李珍秀什么时候当官员了？后来发现到不是了，原来他有很多这个对话需要陈志汉在后面提醒他。这个我老实讲我也没看过这种事情，因为委员要质询什么，说实话，以前民众党也有例子啊，照稿念就 OK 了嘛，但从来没有幕僚在旁边一句一句的提醒啊，这个也是
超出我的想象之外啊。就首先，因为今天其实大家高度关注了哦，因为上个礼拜五的时候啊，李珍秀呢首度登台啊，那登台在国事论坛啊，对不起，国事论坛。那我们这个你好好讲，不要把内心话讲出来。不是，我现在记者有时候就讲那个要委婉一点。每一次的3分钟就有唱歌的，有跳舞的，不知道在干嘛啊。就是说那时候这个国事论坛的这个时间里面啊，李珍秀第一次要站到那里啊，大家都高度关注到说啊，泪洒这个发言台，就是因为韩国瑜说台湾妈祖保佑你啊，说是什么之类的。这个今天李珍秀看起来极度做文章啊，因为他说这个韩院长已经裁定了，那韩院长怎么裁定，我也是永远不太懂啊。就是说行政机关永远你就只能执行法律，你没有解释法律的权利。那至于他的争议，韩国瑜一定也知道有争议，不然的话干嘛要搞一个朝野协商？就是说，行政机关永远你就只能执行法律，你没有解释法律的权利。那至于他的争议，韩国瑜一定也知道有争议，不然的话干嘛要搞一个朝野协商？那朝野协商既然没有结论，这件事情怎么可以因为没有结论，所以我认为那他就 OK？我觉得这个很奇怪啊。法院判决没有出来之前，谁会能够讲说他有罪或无罪？我觉得这个件事完全好了，反正立法院嘛啊，什么鬼啊？对不起，什么奇怪的事情都容易发生哦。但今天因为大家高度关注，是因为内政部今天是内政委员会里面哦。那当然，这个刘世芳本来很早之前这个态度哦，我觉得行政团队的态度就已经很清楚了。第一个，李珍秀现在他的立委的身份是有疑问的哦，是有疑义的，所以在这个部分下哦，不会去接受他的质询，但因为也尊重立法院呐啊，反正就是一个很奇怪的一个事情，你又让立法院让他宣誓就职，好吧？所以这个时间立法院愿意给他。那你就给他，所以今天其实这个过程当中有来有往哈，包含到这个李珍秀，他因为要质询，那结果呢，这个内政部这个刘世芳就不上台嘛，那这个李珍秀数次表示时间暂停，啊，这一定有人加议事规则啊，看起来民众党的全党不分区哦，也在旁边就跟他讲说可以做什么攻防这样子哦，那就他来当立委就好了嘛，搞这么多事干什么？每次都这样搞，快了，要再轮2个就到了。没有，如果李珍秀下来就没有，李珍秀下还没到啊，再轮嘛，还有许忠信嘛啊，然后另外如果那个看他们后来的如果过的话，就看他们的男女的比例啊，因为他们的说法有人讲说是现在因为女比较多，对，所以下一个是许忠信，所以下一次补男生。好，所以你又回来就是说今天的那个状况就是李珍秀数次的表达要暂停嘛哈，然后呢，但是后来呢发现到你这暂停，因为内政部就是坚持就不上台嘛啊，那最后李珍秀的说法说好，那我也不去耽误其他委员的时间，好，但是因为你既然不尊重我是立法委员，所以以后开始呢，哦，因为他设了一个假设前提，而且这个假设前提是陈智菡到他旁边咬完耳朵之后，他就突然李珍秀丢出一句，那如果我质疑你有贪污，我讲实话，这句话立法委员虽然在国会殿堂上有言论免责权，但这种假设性的问题，我必须讲哦，这在我个人跑新闻里面。这不是你质询里面会用到的词眼哦。他说，如果我今天假设你有问题，那你是不是你有贪污？那你是不是也不能担任内政部长？我们今天基本上应该不是在看周星驰的电影啦，没有公堂之上假设一下又何妨的状态啦啊。我反而比较 care 的是柯文哲，因为柯文哲在上媒体，他曾经有公开讲过。说呢，有51%吧，我印象中是这个数字。他们自己做的民调，对他们自己掌握的民调，有51%的民众认为，即使李珍秀拥有中华民国的身份证，但是仍然不适合担任立委这个职务。这个才有后面几天大家的那个讨论嘛。柯文哲说，哦，虽然民调是这样哦，除非是灭党啊，或者是什么，我也讲实话。你的前提也太多了啊！说如果有灭党危机把它换掉，那也不对啊。你如果认为是对的，有怎么可能会因为灭党而你就要把它给换掉？那后来他又讲说啊，不行，我们就要挺住哦，我们就坚持卡在这个地方。可是现在的问题其实哦，我必须讲哦，这个问题如果你的法不去透过修法来解决，不去让它溯及既往，李珍秀这个问题永远不会有解套空间。而且再来就是说，以现行的两岸的氛围上面来讲。
其实大家会发现到，逐渐的这个问题变成所谓在两国之间的问题了。这个是中国其实很不希望看到的，也就是你怎么谈论到最后，就是一直拿国的这件事情。好，你说李珍秀应该要比照大家或者怎样，你是不是实质就认为他应该是有这个不同国家的一个状况？所以呢，现在开始大家觉得说，民众党知不知道这件事？柯文哲曾经讲过啊，如果你今天行政部门啊，他讲说左荣泰吧，他直接点名行政部门说陆配不可以这个当选参政立委啊，那我就把他换掉。你知道这个也引起讨论啊。柯文哲，请问你现在身份是什么？你是民众党的什么？就那个什么院长嘛？什么国家治理学院嘛？啊，你就这个身份而已，你不是党主席啊。你的党的党职的人员，你的这个怎么样去任用，怎样应该是党主席的权责嘛？那你柯文哲突然跳出来讲了一句，就是说，如果是这样，我就把他换掉。你是在告诉全台湾的人说，其实我是凌驾在你黄国昌这，因为黄国昌在这件事情上面反而变得相对的低调跟表态不表态哦。所以我反而觉得民众党的这个所谓的李珍秀，其实现在真的叫民众党。只是那个党要稍微换一下，不是政党的党啊，叫民众挡住你啊。我爱和你go继续走。你看柯文哲的民调，他为什么特别要出来讲说5成1？而且他有一个前提哦，就算你拥有身份证，你也不是担任啦。OK， 现在看起来的话，这一次你看到李珍秀跟内政部长之间，阿川，请问一下，以后呢？以后每一次好，今天是因为在当主席的是今天当主席的是民进党高雄市的立法委员叫李博毅啊，不是台北市议员李博毅。OK， 如果要是接下来是碰到是国民党或是民众党的人当主席的委员会，今天是李博毅在这讲，包括他讲贪渎，然后他就说我假设你有贪渎，李博毅就说官员没有这个问题，可是你的身份是有受质疑的。OK， 然后李博毅也直接会说，对，立委李博毅也会直接说，有没有想跳出来？对，那立委李博毅也讲说，行政单位已经表达了他们的立场，那所以他们不需要提供或什么。如果今天是换了一个国民党或是民众党的委员当主席在那，他如果就跟官员讲说，你就是要回答，你就是要什么？那怎么办？你都要设想过这些啊。接下来所有这些，包括你刚刚看陈志汉会在旁边没事摇摇耳朵，让人群都搞不清楚京戏是何戏，怎么会出现这些？尤其最后那一句有没有？假台湾命令台湾罪，民进党高官，那显然是耳提面命出来以后才讲出来的今天的李博毅到了礼拜三了，礼拜三有2个委员会是国民党当召委，一个是司法法制的翁小玲，一个是卫环委员会的卢宪义，那翁小玲一定会让李博毅让那个谁，李珍秀上去质询，对，然后呢，他一定会请法务部长上来，但是呢，所有官员上来，尊重这个召委，尊重主席，请他上来嘛，上来之后就不语就好了，就你讲你的，我就不回答，就麦克风压下来都不按了，麦克风还要压下来哦，对，压下来我都不按，对。压下来是一个态度的表示，你知道吗？就我不讲话是一回事，我不讲，我连麦克风都压，就是我都不理你。不，各位注意看今天的氛围啊！今天这一场现场有国民党的在抗议吗？没有，没有。国民党这一局也不想卷进来。国民党这一局也不想卷进来。那刚刚讲说这个韩国也不是召集了一个协商，对，之前为了李庆安的事情有没有协商？有。为了李庆安协商什么？协商怎么处理李庆安的案件？最后决定用表决。那个协商是要协商什么时候要表决？所以韩国瑜可能这个周万来跟他讲说这一条可以来协商，结果韩国瑜做的结论是说他可以继续当立委。所以韩国瑜做错结论。韩国应该是说把这一题我们这一题下礼拜5表决。那这是另外一个题目了，就是说如果韩国也要召集这个协商，那也许这个礼拜5大家开会的时候说这怎么可以表决？这法律问题怎么可以表决？那再弄之后呢，韩国也可能继续喊表决，那就是一个没有意义的动作。那李珍秀的这个事情，其实刚刚讲的是这个画面这个画面因为我那时候在外交国防，因为我一直在看这场转播。然后我就看到这一位上来之后，我本来以为是高金素梅，
你有点挡住了。对，那我想说，可能高金素梅在跟他讲说你怎么样处理这件事情，那这都 OK。就是说，如果那一位是高金素梅，我觉得 OK。好，就是同才嘛之间好，就后来发现他是陈自然。我们一般是这样的哈，就是说你说官员递纸条，这一回事。第二个，或者说官员就是帮老板，就是比如说部长，然后旁边有一个次长或一个署长，那就那个部长那个次长跟署长回答，这也可以，或者是给了一张纸，通常给了纸之后，下一步是什么？往后退下嘛，对吧？退下嘛或者说写了一张纸，赶快拿给部长啊，部长看完之后，部长通常也不会拿起来，部长就这样，比如说我在备询，然后那个助理拿来了，然后我就这样看一下，大概是这样，那个人就退下了。陈自然今天那个画面是，他跟他讲完之后，他继续站在旁边，就这个，就现在那旁边呢，就是他继续站在旁边，一副就是说你别样供我供啊，你不觉得吗？就是说他站在那里，好像随时换他要去按那个麦克风，换他要讲的那一个动作，这很不得体啊。那这个在程序上可以怎样？是主席可以请他离开了，就召委可以讲。你说这些助理能不能进去，或者媒体能不能进去，然后这些官员能不能进去？通常是有被邀请的才能进去的。但是因为立法院呢，就是给大家方便就是助理也可以坐在那里。但是通常助理坐在那里，通常都点啦，都最多进去操作那个助理做委员会是这样哈，后面。助理要坐在最后面，会跟我们记者一样，因为记者有时候可能都会稍微再坐一些，但是因为他是那个直桌，所以记者通常都会坐在直桌的后面这一边。那有的委员会后面会有另外一排，还有那个木栏杆围起来。通常助理会在后面那个地方，他是干嘛呢？他不是在帮老板质询，是在登记官员什么回答的时候，或相关的事项要帮忙协调的时候，他才会在那种，不会有助理说跑到前面去跟委员共同质询。而且就算拿东西，一定是这样子，一定是蹲低姿态这样子，不会就两个出现在大拉这样子。对，而且他直接跟他讲，然后我觉得李珍秀，因为我一开始认为李珍秀是被训练完的，所以他应该可以侃侃而谈。就竟然连那个什么吃台湾米喝台湾水，这个都要陈自然跟他讲。陈自然讲得很直接，那个标题要念，对，吃台湾米喝台湾水。李珍秀他之前就没吃没喝他直接跟他讲，讲说那个标题要念一下，因为他们要剪影片。好，那你讲完就算了，你为什么要站在旁边？所以我今天就形容说，自从黄国昌离开立法院以后啊，整个民众党啊毫无法治概念。以前民众党懂法律的只有黄国昌，不管他懂的是哪一国的法律。但是呢，黄国昌离开，由民众党现在包括立委跟这些助理们，完全没有规矩。那没有规矩，让大家看笑话。那大家可能今天陈自然的支持者会觉得，哇，这个陈自然不错还敢站在那里。不是，你就是不能站在那里，你为什么会站在那里？然后连这种你们这些草跟葱也要觉得自然姐姐很棒，那我也没办法。OK。可是现在过程，刚才有特别提一个博弈，台北市议员李博义，国民党没有要卷进这一局。我先讲一下好了，因为毕竟也不是立法委员。对于李珍秀委员今天这种情况，包括你说官员不上台来备询。其实我觉得风险很高，因为是我的话，我做法会怎样？很单纯，我要备询的，我要质询的，对不对？你不上台，我时间直接暂停到结束为止，我不会动，因为只要人没有上台，你时间是不能够跑的。就让时间一路这样子，不是一直暂停下去，就一直暂停，对，一直暂停，整个会议就结束了，就结束了。因为今天媒体今天有一段了，前面是僵了大概5分钟，那后来觉得再这样下去不是个办法。所以他才开始。可是你说，如果是你这样一直这样，大家直接不讲，对，因为你不上来，我讲什么？我有什么好讲的？这是我的时间，但我没有讲完，你时间是不能跑的。所以这个问题会发生。我讲一句实话，我不晓得为什么他们没有这样做。如果是国民党会发生这种情况，我会直接建议，我要求官员上台，不上台，我时间一直暂停到他上台为止，要不然今天会议就结束了。那礼拜3会不会就发生？我不晓得，这个我真不晓得。翁角林委员如果要是当，不就是今天李珍秀有补一句话了，因为你把时间卡住，对。后面有20个要问，对，那20个要问，你可能会拖累到后面的国民党了。那 OK， 因为每个委员时间都很卡嘛，那你进去在那边搞个半个小时，我本来算完我要上场了，对，那结果我又延了半个小时。李珍秀他自己有 murmur 这一句啦，所以但是我觉得他做这个动作啊，搞不好回去会被小草骂，就是你怎么可以让啊？就按照李博义刚的逻辑，我要跟你战到底。原则上是这样子，除非你主席宣布散会嘛，对啊，要不然我就战到底。问题是战到底，就是同仁之间，就是后面的立委全部都要被 delay 了。OK， 因为他现在李珍秀委员的问题，我个人觉得
政治问题非常重了，就是说到底对已经进入政治问题。那你进入政治问题的时候，你到底是用法律方式来处理，还是用政治方式来处理？民众党自己要想清楚。我觉得这个是民众党的问题，这个跟国民党或民党已经无关了。因为刚才我讲的，这个不管是中央或地方，当我在质询官员的时候，他连上来都不上来的时候，我不会管什么情况，因为他直接是藐视我本身的权益，不管我是议员好，我是立委也罢。那李正秀委员可能还有他别的考量，所以他后来继续的让时间跑，然后对空气质询，才会造成了就现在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就是他对空气质询，然后造成了所有行政官员不甩他的状况。这种状况代表的是行政官员对于立法权的漠视跟不尊重嘛。所以他接下来李正秀委员，我相信一定有非常多质询的机会。他必须要想一下，他接下来到底该怎么做质询。如果他每一次上去结果都是他让时间继续跑，然后对着空气质询，那我不晓得那段时间的意义是什么。政治层面的问题，我老实讲，民众党自己要去评估，因为到底继续让李正秀当委员，对于民众党是正数还是负数，他自己判断，这个我也不晓得，他们自己有他们的考量。但是在政治层面之前的法律层面，大家可不可以坐下来沟通？因为这个就是依法说法了。以目前李正秀的状况，我相信不管是法院还是大法官，应该都还没有去剥夺他立委的资格。那现在他应该还算是个立委，但如果他自己本身是个立委，但是官员备询却不允许的话，那到底他算不算是个立委？或者会不会变成整个宪政或者立法学一个笑话？我觉得这才是大家要关注的嘛。台湾是一个法治国家，不是一个人治国家，用法律来解决所有争议的问题，我相信是全民希望看到的结果。不是现在我感觉起来立法院就在顾家家一样啊，就是你也不敢叫他走，你也不敢说他不是立法委员，结果上来之后叫官员不备询，那他到底在干嘛？这个问题真的是笑话，这已经不是说政不政党的问题，这是个笑话的问题。所以我觉得民进党来正视这个重点，包括行政院要正视这个重点，民众党也要正视这个问题，因为这样继续闹下去，对你民众党到底是好是坏，你自己要做评估。但不管如何，尽快让这个争议至少李正秀立委资格存不存在这个重点。答案要说清楚讲明白，这没有灰色的地带啊，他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啊。现在感觉起来他好像是，又好像不是，那这到底这什么意思？我完全不能够理解啊。答案要说清楚讲明白，这没有灰色的地带啊，他是就是，不是就不是啊。现在感觉起来他好像是，又好像不是，那这到底这什么意思？我完全不能够理解啊。可是将军现在看起来的话，因为中选会好，中选会上个礼拜那补了4位委员，所以中选会可以开会。那时候有媒体上有报道说，是不是要由中选会要去提当选无效之诉或什么？哦，各位那就进入打官司了。如果那样的话，最起码打官司也有一段时间，那要等。可是，在那个官司要最起码你要等第一审来判断以前，那李正秀这个问题还是在啊。立法院还是不断的要包括开委员会，包括要质询，包括所有这些啊。可是你可以看得出来，李正秀显然他可以大声的跟官员在讲的是，韩院长都已经裁示我是立委了，好不好？你们不要藐视什么什么的类似这些啊。我再补充一点，现在只是委员会质询，如果总质询的时候，对，我就讲到院长，总之的问题会变得就院长很大，都会闹很大。不要总质询就周院长不会上去了。他就只能暂停到，对，不是啦。可是韩院长如果请他，不然韩上去就是不上去不讲话，其实质询都是小事，我真的必须讲，其实质询都是小事。但如果到法案表决的时候，李正秀这一票算不算？对，这个问题都很多。因为你这个真的会影响，就是过去为什么立法院在过去这2年一直被骂嘛？就是你很多时候在表决的时候，像第一次那个表决人数跟票数也不对，你今天才是让他过。那今天李正秀就会明变，就会变成像是113还是112。李正秀他如果说我在大院里面，韩国瑜认为说我认为他那一票有算，那行政院要不要据指说他那一票凭什么算？这个都会是个问题。我要讲哈，如果把韩国瑜这次的这个裁示当成保命符，我觉得怪了。我觉得韩国瑜只是在做一个程序说明，就是法律还没有判下来之前，我们姑且就这样走。这叫做裁示吗？这不是裁示，就是我们就往这边一处就对了，就是以拖代变，韩国瑜做法就是以拖代变啊。那至于他也没有说他合法不合法，没有讲，韩国瑜没有讲。那如果李正秀认为韩国瑜是一个可以解释他是否是立法委员的一个所谓的仲裁者，那就错了。可是现在看起来他是啊，他就觉得韩院长那段话就是无敌星星附体啊。
他要认为韩院长是他的这个救星，我觉得我尊重嘛。对，那到底是不是呢？韩院长并没有说他是或不是嘛。就是那我们就等法律嘛。那你想想看，这段时间这个法律要搞多久？半个月、1个月不止吧，会很久。那这个事情对于国民党，我觉得没伤啊。国民党无所谓，就不要理他就好。那个不是你的委员，对不对？要咨询不咨询，关国民党什么事？也不差那一票嘛。国民党的委员多数嘛，那只要其他过关就过关嘛。那这个事情对于民众党其他的立法委员，你觉得他们乐见吗？现在大家的焦点全部在李珍秀是不是具有立法委员身份上面，其他的7个委员隐形你做什么讲什么开什么会都不会有人管，不重要，大家都李珍秀的身上。那你对于其他7个民众党立法委员，他们高兴吗？他们开心吗？一点都不开心。所以我说这件事情。它是个法律问题，那你把法律问题用政治的手段来解决，甚至还有一些人说我要去立法院抗议，你抗议什么？你又不是民众党，你抗议什么？要去的都不是民众党的，然后还有人说要去用一些激烈的手段，这不对。我说这李珍秀有没有签一个说我不具备双重国籍？他有签嘛？他勾了否嘛？对不对？我不具备，那么。在行为上，你到底有还是没有？如果你不具备，就拿出证明来嘛，你就拿出证明来嘛。就是我早就不是那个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民，我早就放弃了。况且在中华民国宪法上来讲，中华人民共和国根本就不是个政权，它更不是个国，它是个土匪政权。他这样讲了，大家不会讲，他现在没讲嘛？为什么？他不敢讲嘛？因为国台办还派人到他家去帮他父母亲照顾他，过什么重阳节什么节，所以。那就是人质在我手上嘛。你想想看，我们如果今天用这种方式来对待你的父母亲，你会觉得哇，他好贴心哦，他在看我妈妈，不是嘛？听话哦，你妈妈在我手上哦，我可以照顾她哦，我也可以照顾她哦。你想想李珍秀未来要表决的时候，他会站在两岸哪边的立场？所以这是一个存疑嘛。中华民国的立法委员，他一定要忠于中华民国。好，那我再讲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在野党目前民众党是在野党，他这是场豪赌他这场豪赌哦。李珍秀的事情对于民众党的生与亡到底是加分还是扣分？目前我们看到都是扣分，目前看到都是扣分。第一个，国民党不会去跟嘛，国民党不会去跟你们自己处理，那干我什么事？又不是我提的不分区，你自己提的自己处理。那民众党自己呢？民众党自己的支持者里面，对于李珍秀当立委有必然性吗？李珍秀有什么理由必然要当立委？不是，如果李珍秀不当，刚刚讲就许忠信接嘛，就是还是民众党的立委，那八席不会变。民众党不缺人才吧？对不对？那有什么必然性一定要让李珍秀继续当立委，而且让民众党不断的受伤？这是民众党在基层有很多的问号嘛。那要问谁？问黄国昌，黄国昌不知道，不是我提的。问柯文哲，柯文哲提的。柯文哲说：“哎呦，不要中配有欠台湾人吗？”那我觉得中配有欠民众党。你知道很多的这些中配，在第一线对于这件事情都不谈，都不谈。他说：“哎，拜托，我做生意。”桃园应该有很多路配，对，非常多，很多就是在，尤其是八德啦、中立啦，非常多。那这些路配面对李珍秀的问题，都是不要叫我评啊，我们小老百姓，我们不谈这个，为什么？各位知道吗？他有家人在中国，你说是也不对，你说不是也不对。所以我才会讲，请问中配人家安分守己，在台湾过得自由民主、均富的生活，他哪一点欠了民众党？民众党要这么残忍，把这群人拖到第一线，那你认为这些中配会感谢民众党？完全相反哦。当时柯文哲认为说，把李珍秀拿出来提名当立委，这些中配包含他的孩子都会挺民众党，完全错误判断。这些说你拜托，你不要害我们。我们不想去搞这一局，是民众党把我们推到这一线的，所以他反而对民众党支持是下降的。所以为什么连民众党自己就觉得，你知道搞这干什么？那柯文哲心里怎么想呢？反正我又不是党主席，叫去问黄国昌，黄国昌反正人又不是我提的，去问柯文哲。现在就叫做你知道互相推啊，把李珍秀的事情推给柯文哲，柯文哲推给黄国昌，所以这场豪赌是很难得分的。所以我才说李珍秀现在在立法院。只剩下我到底是不是立委了？现在还谁管民众党？还有没有人在管陈昭姿推那个什么代理孕母？没有全部都在管李珍秀到底有没有资格当立委。所以我才说，
民众党，如果你觉得这个分数已经得不下去了，甚至严重在失分了，我真的觉得可以好好的跟你现任主席黄国昌讲一下，做点主席该做的决定，不要什么事都往柯文哲这样推。可是现在看起来，慧珍是你如果从所有的民调，我记得从正常人最早有一篇民调也是讲李珍秀超过50%，对，然后结果民进党自己做的民调里面是60%，对。柯文哲最妙的是他自己讲，告诉大家说，他们民众党自己内部做也是51%左右。对，其实他不讲，没有人知道，因为那是内部自己做的嘛。是，他为什么要丢这个？大家都知道了。凭良讲，现在民众党谁能决定李珍秀到底要不要继续当委员？柯文哲应该只有一个人能决定吧？对，柯文哲。对，那柯文哲到底在想什么？刚才来宾所讲的这些，大家都懂，柯文哲一定也懂，157不会不懂。对，那到底现在在想的是什么？任俊刚讲到，我们把所有的层次。最浅的一个层次，就大家以后看笑话，就看到每一次看到有一个委员对着空气质询，对，甚或到了院会，总质询，搞不好也会是这样。再来就是以后如果出现法案，那个表决到底算不算？万一有一个很重要的法案，最后票数是平手，万一啦，因为不管你说现在人数比例，他那票到底算不算？万一啦，因为不管你说现在人数比例，他那票到底算不算？以后大家要不要回头弄这个？再讲往上，这整件，各位你觉得国民党傻吗？国民党不傻啊，是国民党执政了这么多年，一直到现在，国民党也没有提一个陆配当不分区委员啊。为什么？因为每个人都知道那个是大家不能，国民党为什么要讲一中各表？对，就是大家创造一个模糊空间嘛，你不能讲破嘛。国民党也知道啊，只有民众党柯文哲就提了这个。把所有人推到那台面上，你知道这一路往下可能会引起两岸之间弄得不好，就是两岸之间的风云诡谲。我跟你讲，为什么要这样搞呢？你看一件事情哦，你看今天那个质询哦，从头到尾你只看一个李珍秀，旁边跟那个陈志涵在就是跟他那边讲，叫他操控他，然后指点他之类。但是你有没有看到其他的委员，好像在那一边，然后有点帮他，帮他，不管是说在声势上，或者是陪同他，或者是表达出我们民众党的立法委员，你怎么可以欺负我们民众党的人？有吗？好像没有从头到尾就只有他一个人他被弃守了。他为什么李珍秀事实上已经被放弃了？你要知道，这一次民众党他们其他的那个6个嘛，其他6个，你去问他们很多事情，包括什么党团啊，然后他都会跟你讲，你去问党团，总召啊什么什么啊，你去问党团啊什么什么，你问党团什么意思呢？事实上，他们这个现在的这说是8个人啊，但是大部分的人都不太敢讲话，都是看，好像不知道是要看柯文哲还是看黄国昌。问党团那一天问那个陈清龙。他们的总召，对，不知道问他什么题目，他竟然会说要问党团，对，就是他们是总召的，党团出来讲啊，党团出来讲，他就是总召，所以你就知道，要不要讲完以后会不会讲？对，我总召的，你就知道他们现在变成是大家都不知道，但是我问你问党团到底是问柯文哲还是问黄国昌啊？那他在讲问党团办公室那说问陈志涵，所以他来了嘛，所以他来了嘛，对啊，对，所以你就会发现其他人是变成听命行事的，所以那就代表着上面没有交代，叫他们要到现场去挺这个李珍秀。那就是柯文哲那一句话嘛，看他耐不耐打嘛。因为柯文哲已经公开表示，我们民众党内部的人也超过50%，这个做的民调也超过50%不支持他，所以其实民众党，我觉得现在就有点放他一个人在那边啊。好，那为什么放他一个人在那边？因为李珍秀你自己犯法在先啊，什么犯法在先？你当时要报名这个不分区的资格的时候，事实上你就是要那个要有，你说户籍要先放掉，户籍要先放掉嘛。结果到后来发现，你从头到尾都没有放弃户籍啊。那你从头到尾没有放弃户籍的情况，你根本就不具备登记成为不分区立委的资格啊。其实这件事情我一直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大家没有人？你要举发他？我举个例子，今天如果 NVIDIA 要有那个说我们现在理工科的而且我们要硕士以上的，那我姚慧珍就不是理工科，我是硕士，但我不是理工科的硕士，那我就假装我是，然后我就跑去，然后就说我要当你们 NVIDIA 的工程师或者是工作人员，就我就层过关斩将，我还就真的进去了，进去之后就被人家发现，不是啊，姚慧珍你不是理工科
我说哦，对啊，但是我已经进来啦，我已经考进来啦，你怎么？那你现在是歧视我吗？你是歧视文科吗？你怎么可以不给我呢？我都进来啦，不是啊，人家就告诉你我要理工科啊，那没有伪造文书的问题吗？小哥应该有伪造文书的问题吧？那现在李正秀不是就伪造文书的问题吗？有什么好讲的？我就不理解为什么大家还僵在那边，他就从头到尾。如果你讲僵在那，应该讲柯文哲一个人的意志。僵在那里是挺着，目前看起来还是挺在那一块嘛。因为最近对，今天是3月16，对，3月26柯文哲反正要宣判嘛，对不对？好，可是很多柯文哲这样一些新闻，如果他没有意思要他退，我相信李正秀会一直就在那个地方，他就一直这样。那柯文哲到底想什么？没有人知道。最起码创造的新闻是这样吗？柯文哲最近创造的新闻很多啊。讲橘子，然后去申请那个检察官评鉴，然后要求解除那个出境限制。那柯文哲一天到晚出一堆招啊，可是最重要的这一块，不知道他为什么不认真一点把这个解决？我觉得他还在看，他就是看我如果不让李真秀，你不让李真秀继续当的话，你一定得罪人嘛。那得罪的是谁？李真秀后面的是谁嘛？现在大家认为说，连他的爸爸妈妈都已经被国台办给照顾的情况之下，阴刀的人让我国台办叫狗啊，你柯文哲立在那个后给吼了来，那不是代表你会代表得罪国台办吗？那如果柯文哲要把李真秀给弄下来，得罪国台办，那他要得到什么？他是不是要有一些，对不对？起码是你绿的这边要开始跟我有一些合作的空间，还是我觉得他现在算这件事情，就得跟失之间，对他来讲哪一个比较有利，他才会做出最后的断夺。那当然，现在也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中选会，因为中选会。我觉得中选会可以出来讲啊，你从头到尾都不具这一个身份资格的话，你这样等于是。伪造文书那为什么我们要让一个伪造文书的人上去，然后还一直领我们的钱，然后大家好像有点拿他没办法？我觉得如果今天你知道吗？那个共产党现在把李真秀当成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什么样指标呢？两岸一家亲，两岸同属一中啊！不然为什么这个没有抛弃国籍也没抛弃户籍的李真秀，到目前为止还在立法委员里面，还以立法委员的身份在行使他的职权？你让李真秀多在立法院多待一天，你等于就是让共产党说，你看两岸同属一中不然这个李真秀户籍没抛弃，国籍没抛弃，还不是当了立法委员？有了一个李真秀之后，就会有千千万万个李真秀。我觉得这件事情很严重。范老师刚才起吵了，我们接着往下看，就是为什么柯文哲会一直不断的说赖清德、卓荣泰，你们有本事你就直接讲。那陆配就是外国人，就一直不断的讲这些，其实我讲是大家最不愿意碰的那个国籍法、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所有这些的深水区那一块嘛，因为很多事情你只能模糊，你不能这样。柯文哲也知道，所以一直这样咄咄逼着。那逼到现在看起来这个状况好，这个不解决，但柯文哲对他来讲，刚才慧珍言下字里行间有一个说，会不会要寻求绿白其他的一些合作，或是还有没有其他的一些的想念？柯文哲会这样想吗？因为3月6号宣判哦。我觉得的确，刚才慧珍讲的，我是赞同的。因为这个都李正秀是我们中华民国有史以来第一个有中国籍的立法委员。我认为他现在手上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护照，还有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身份证。我觉得这些证件他都有。所以说，从中国来讲，他可以对外宣传啊。你能够想象一个北韩人到南韩去当国会议员吗？就表示两岸已经变成是一个国家喽，因为我就是可以直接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民去担任台湾地区，他们不成我们中华民国，台湾地区立法机构的立法委员，他可以对国际宣誓，这就是我们一个中国的合法性基础。两岸都是一个国家，既然两岸是一个国家，我对台湾进行武力统一，外国不能干涉，因为是我们内战的问题。外国，你看最近中国一直在强调，包含他们最近两会又讲到，防止外国势力介入台湾问题。他就是让这个台湾问题你外国人不能管，为什么？我们自家门的事情，我们一个国家的事情，否则李正秀就是一个很清楚的一个代表啊。那所以我要讲就是说，那这个跟谁的战略有关？这个跟国台办的主任宋涛有关。宋涛从福建师范大学毕业。在福建从1978年工作到2001年，整整工作23年。他在23年跟台商非常熟，而且宋涛是唯一一个到目前为止国台办主任是最懂福建的，
最懂台湾的，其他人什么张世军啊，什么刘哲一，他们都跟台湾没有什么渊源。那不要忘记，宋涛当时在福建，他跟在谁身边？跟在习近平。因为习近平那时候一直在福建工作，所以他的确是最接近习核心的。所以他的确是最接近习核心的。那你看的这个对台工作的这个国台办主任，那你看宋涛从2022年担任国台办主任之后，他很强调一件事哦，我要直接介入台湾的事务。过去中国都是在北京，就是在外面戳，他的手直接伸进去。你看，包含2023年郭台铭说要参选，直接查税啊，富士康啊，然后你看同样一年的11月蓝白合。怎么会柯文哲忽然跑去马英九基金会？而且据了解，就是萧旭晨是马英九基金会的执行长，到了北京，据媒体报道，见了宋涛回来就说要撮合，然后再加上2014年2月1号，国蓝白立法院过半，推动了很多的立法院库权法案，都是宋涛一手在做的。所以你要知道，我们现在在谈这个李珍秀的事情，我们考得很热烈，对不对？我跟你讲，有一个人在北京很开心，就是宋涛。你们越乱，我越达到我的目的啦。我就让你们台湾乱啊，我让你们每天吵啊，你们立法院每天就为了这个事情在空转啊，这就是他的目的。好，那我们不要让他如愿，所以我们不要讨论这件事。不是，就换一个来讨论。但是我们不得不讨论嘛，是这样吗？但我们为什么要让他如愿呢？那我们为了就有讨论意义嘛。那我们没题目了嘛？对啊，那我们就是中了他的圈套嘛。不是啦，我们要把它弄下来啦。我们讨论把它弄。问题是，为什么柯文哲不敢？为什么？那就一定有东西被人家抓住嘛。你觉得？当然嘛，不会。刚刚都讲过，这个目前来讲，李珍秀在立法院对民众党有没有加分？没有加分啊。他对中配有没有帮他们啊？对中配的权益有帮助？没有。刚庄军讲，中配是必思唯恐不及嘛。那为什么他还要留在那边？就一个象征意义，就是宋涛想的意义。就是两岸是一国的意义嘛。所以我觉得他对宋涛来讲，你们越乱，形势越乱，我心情越好，情势越好，天下大乱，形势越好，就是他想把它这样。所以我觉得所以这样子，柯文哲不能把它放下来。那另外就是可能中国不晓得对柯文哲掌握他什么把柄，或他什么东西，或者说未来讲就是来这个红白互交流有没有可能？所以我觉得这就是因为很反常。那今天我觉得刘世芳他为什么敢这样做？我认为内政部也一定有做过民调，他有这个底气嘛。那你可以刚刚讲过嘛，我们正传媒也说做了50%是民众是反对，因为我觉得现在以两岸的敌对状态，整个台湾社会还没有办法接受一个中配担任我们的立法委员。可是柯文哲最近很多的一些事情，我不晓得慧珍他为什么要突然提橘子的事？对，为什么？因为橘子这件事，他还特别提到李文忠。对。他还讲说，橘子是因为跟他吵架，对，所以就跑去日本，就不回来，而且看到李文忠那样，吓死了，谁会愿意回来跟你们关？是我跟你讲哦，柯文哲真的很有趣哦，他真正在意什么、怕什么的，他才会去提到他。我问你，那时候讲到那个他不是前一阵子出来受访的时候，人家讲到那个金华城案。金华城案关我什么事？如果你觉得金华城案真的有贪污的话，你去起诉都委会。他竟然叫人家起诉都委会，他说你去起诉都委会啊什么？他从来没有帮别人讲过话，但是他从头到尾只帮李文忠跟橘子讲话。你要知道这两个人有一个共通性，什么共通性？他们都碰到钱。而且你要记得吗？2025年的时候，那时候本来检方是要传唤妙天师傅到法庭去的哦，结果那个柯文哲方说。不争议，好，不争议是什么？好，我承认，对不对？就是这个意思嘛。那妙天是什么？就拿1000万嘛。对啊。而且还记不记得说是谁拿走的？是橘子去跟妙天拿1000万的。然后今天柯文哲还可以说，那他就是买便当，还是什么？他就什么，他没做到什么事情都没做。好，第二个有趣的，那时候李文忠有承认一件事情，他承认什么？对，橘子3度拿钱给我，多少钱？每次都500万。那我问你，橘子从妙天那边拿了1000万，然后拿给李文忠1500万，难道给个 tablet 吗？怎么可能？而且他从那边拿1000万，怎么可能会分2次，一次500，一次500，然后第3次还给 tablet 吗？不可能。
所以换句话说，到底橘子拿的这个另外的500万从哪来的？那他们3度拿给李文忠这个钱是为了什么？那不管怎么样，可以确定一件事情是，橘子有碰钱，而且橘子跟李文忠2个人就是你的管钱的左右手。而且柯文哲那个我们继续讲那个时间点，观众听了，他讲说橘子是因为跟他吵架，我也不知道跟柯文哲吵个架就要出国，然后就跑出去说要出国去读书。橘子出国，我如果没有记错，应该是8月下旬吧？应该是8月下旬左右。他橘子出国的理由啊，最早一开始讲什么？讲说橘子是他本来就在日本，对，去念书。后来干嘛？后来回来要牙齿，看牙嘛，对不对？对吧？根管治疗。他看完牙齿要回去嘛，有这个理由嘛？后来又跑出一个橘子是去读书嘛？对。然后现在跑出说，还有一个 arrange， 对，然后就跑出说，橘子是被柯文哲骂走，对，那就3个理由，对，这3个理由都是柯文哲他们阵营传出来的。来，这个好莱坞啊有一个应该算是小成本制作的电影啊，拍1集、2集、3集、4集、5集、6集，一直拍，叫《绝命终结战》。什么事情都不是我决定的，什么东西都是巧合，最后就发生了。柯文哲的事件其实就这样嘛。你刚刚提到橘子，其实他们在不同的阶段都会提到橘子这件事，但他们唯一的共同结果就是没有一个人会认为橘子应该回来，就这么简单嘛。当时大家认为说，你们为什么民众党不叫他回来啊？他怎么会回来？他回来就会被追杀，所以是干嘛？宁可让阿北因为这样子被谈论，但不要回来。惠珍是一个很讨人厌的人，因为他脑袋太清楚了。他是可人儿，哎，脑袋很清楚的可人儿，对啊，谁在笑？不是你没笑，前面那一句，对不对？不是惠珍讲完自己不要笑啊，你自己笑那么大声。不，我的意思就是说，他刚刚讲到一个点嘛，就是明明就1000，那到最后为什么变1500嘛？就你大概熟悉他们那个状况的人，我这样讲应该可以了哈，你就知道有时候不会只有一次啦。政治人物都这样嘛，愿意捐献的，我怎么可能会一次性而已？所以你知道柯文哲其实好像很多状况就很简单，有曝光的我跑不掉的我就认，没有曝光的啊我就不谈，就很简单嘛。邱佩玲就是一个最好的例子嘛，不争执，只要是邱佩玲经手的，难道是只有妙天的他不争执吗？邱佩玲经手他也都不争执啊，为什么这一争执如果跑出另外一个状况怎么办？就是你又回来看柯文哲在很多议题上，包含到刚刚提到李珍秀，我说实话，其实民众党内部为什么不碰李珍秀的问题？其实民众党内部没有那么复杂，想到说什么中国因素啦，什么李珍秀背后是中国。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当时民众党在推荐不分区委员的时候，做了一件事情叫海选嘛，I voting 嘛，就大家推荐。你以为在新住民的这一块没有人推荐别人吗？李珍秀在跃上民众党的这个不分区名单之前，请问多少人知道李珍秀？他是一个活跃在台面上面为新住民这些人在争取的人吗？不是，他不是，他是医师鸟吗？所以地方对民众党内部，他们其实只有一个想法：柯文哲会最后提名这个人，一定他跟柯文哲之间有关系。而不是其他大的因素，或许有，跟对民众党来讲就很简单，这个人到最后会同意，那么多人应征，我们不知道你们有谁去应征吗？比李珍秀有名的，比李珍秀参与社会活动，比李珍秀争取更多权益的人多的是，最后他没有进入到名单里面嘛。所以对于民众党来讲，很简单，为什么现在看着阿北？谁知道阿北在答应提名他当然不分区的那个名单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条件？因为很简单啊，有一个就有条件啊。就你今天就答应人家说，我可以跟你答应完什么时候啊？就到最后现在赖着不走啊。李珍秀的状况，他其实变成这样啊。所以我觉得对柯文哲来讲，说实话，之前曾经有人谈论过，就是说柯文哲什么时候会对李珍秀这件事情做一个决定？现在发现没有做决定的机会了。因为很简单，柯文哲如果326他的司法判决完，如果司法判决完柯文哲有罪，柯文哲很可以顺势的操作，只要跟我柯文哲有关，你们全部打。李珍秀会变成柯文哲司法下面的另外一颗棋子啊。但你认为被判无罪的机会有多少？我不知道啊。但如果判无罪，你觉得柯文哲会需要去动李珍秀这件事？真正的问题，如果今天大家去谈论，我不知道李珍秀背后有没有什么中国因素，因为他自己否认嘛。但我光讲对民众党内部来说，你李珍秀凭什么打败这么多新住民争取的人，能够进入到里面？你跟柯文哲有什么条件嘛？不会。现在对于国民党来讲，不管李珍秀这一题要不要上车或者，但蓝白合看起来，因为14号才刚
蓝白第3会嘛，对，然后包括你说像黄昌啦、郑丽文主席啊这些，包括共同政见啊，黄昌挺了一个叫全民调，对你们来说，未来尤其像现在大家看新北宜兰呐或嘉义这些地方，到底要怎么处理？我老实说了，我觉得全民调合理啦。如果加党员投票，对啊，他不是你们党员，对，党员投票，那我们国民党再怎么样也碾压他们政党的人数，对。所以我觉得全民调是唯一而且合理的一个蓝白合作方式的一个指标。但问题在于说，我想接下来会讨论到柯文台南对，我举个例好了，就是如果就这个人为什么想要请辞啊？就因为阿贝不太高兴嘛，听说阿贝不高兴，阿贝不高兴哦，对，阿贝不高兴了，所以重点就在于讲的都很好，都没有问题，全民调我相信蓝营也不会有意见，越合理。但如果民众党的高层有不同的想法，那黄国昌主席跟我们的郑主席讨论出来的结果到底作不作数？你的高层就是阿贝嘛？我应该算是，我觉得算是，对啊，对，我就算是。所以你觉得黄昌跟郑丽文，就算大家协调完了结果，只要阿贝说不认那个账就不认了？我觉得是了，当然一定嘛，我觉得是了。当然，现在主席是黄国昌主席，但大家都明白，现在民众党真的能够比较掌控全局的，应该还是柯文哲前主席吧。所以，如果柯文哲前主席他对于蓝营表达的态度都是非常友善，而且是真心想要合作的，那至少这个新闻应该就不会出现。尤其是谢龙介委员已经是我们国民党台南市提名的人选，而且民众党还没有提名市长人选的情况之下，如果柯市长还是对于我们的首长、我们的提名人选帮他们的候选人，他就是因为联改，然后去帮他们的那个人站台，但是他事先不知道，对，然后他就标他们的副秘，然后那个人就要走人。我比较好奇的是，为什么会不知道？这个不可能是临时我们的龙介先突然跑过去要帮他主持，不会啦，一定不会。而且据新闻了解到，好像他那个副秘是有说他们事先就知情的，他们的中央知道，对，所以整个又回到一个罗生门，他到底有没有告知，或者是告知了柯文哲不接受什么，还怎样，我不晓得。但问题是，新闻传出来的结果就是柯文哲前主席对于我们谢龙介候选人帮他们民众党市议员站台的结果不满意。那你告诉我这个。到底算蓝白要合？他为什么要不满意？我也不晓得他为什么要不满意。我来说，对，所以我来讲不满意。你先讲。所以我前面要讲的重点就是黄国昌主席跟我们郑主席讨论出来的结果，我认为都非常正常，也非常合理。而且能够多去讨论，然后尽快把时间定下来，绝对是在野党蓝白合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那你告诉我，这个到底算蓝白要合？他为什么要不满意？我也不晓得他为什么要不满意。我来说，对，所以我来讲不满意。你先讲。所以我前面要讲的重点就是黄国昌主席跟我们郑主席讨论出来的结果，我认为都非常正常，也非常合理。而且能够多去讨论，然后尽快把时间定下来，绝对是在野党蓝白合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但问题是，当他们就算谈得非常的顺利的情况之下，如果有民众党更高层的人对他们的共识有意见的话，那他们的共识还算不算是结果？这个才是现在我觉得国民党最担心的问题啦。要不然讲难听一点，你说现在蓝白要合的县市就新北嘛、宜兰跟嘉义嘛，那这3个东西老实讲，并不是特别多县市，也并不是特别的复杂嘛。所以如果真的能够定下来，我相信这3个县市应该不要说还花多少时间，早就已经可以做初选了啦，对，都没有问题嘛。但现在拖到了这种程度，而且还时不时的爆发出来，可能柯文哲前主席对于蓝营的一些意见，或者是不是那么友善的言论，我真的觉得蓝白合作接下来到底能不能够顺利？其实我相信不只是我啦，很多的蓝营的支持者心中都打上一个大问号。而且如果再拖下去，像川博最近看到一些民调，一定看得胆战心惊。就你们再搞下去，不要把新北何其重要啊！没错，人口最多的一个大城，然后这个来将军，我来补充一下哈，在台南啊，大家认为是谢龙介的人气强，还是柯文哲的人气强？应该吧？当然谢龙介啊。那柯文哲被晾旁边了。哦，是因为我不是主角。当然呢，是这样的原因。你找我阿北到台南去，我当然是众星拱月，我是一哥是。谢龙介去了，谢龙介的口才、风趣度、
林荫场的应变，而且将军对不起，打断一下，而且这个刚才那个画面是刘改拿个麦克风，是啊，而且连扫市场，他是函也是刘改在拿麦克风，好像在介绍民众党的市议员当函手，客人就会觉得这是我的主场对，谢龙介在现场，尤其台南。他的人气跟他熟悉的程度绝对超过柯文哲加民众党哦，所以柯文哲认为第一个自私的想法，谁是一哥啊？谢龙介骗一哥了。那我讲一讲柯文哲啊，总有一点爱民众党吧？你以为谢龙介来是要帮我们的，他是要吸我们的支持度。柯文哲会这样想 ，OK， 所以他才会把黄成俊给你就安静听，念一顿，然后念完人家就不爽了。那这就是我们以前在军中对小兵嘛。你为什么上哨迟到？报长官因为怎么的？还有理由啊？还有理由啊？听我讲。那你认为被念的人会不会舒服？当然不舒服嘛，当然不舒服。然后我讲哦，蓝白合要谈之前，请问蓝合了没有？蓝跟蓝合了没有？蓝的谁跟谁要合？台中啊，新竹啊，蓝都还没有合。好，我不要讲蓝，白合了没有？民众党在地方的议员，那个烟硝味有多重啊？有人为了说15万我不爽交，有人说我三重不行，我要跳龟山，多了。白合了没有？ OK， 白没有合，蓝没搞定，你现在谈蓝白合。这不是莫名其妙吗？将军刚讲这，来阿请问一下，那个包括像联合报社论或什么都在讲说，柯文哲大概是蓝白合里面最大的一个变数。但是柯文哲的苗头永远都对着赖清德啦，或对着民进党，然后一定会这样讲：民进党你们不要再硬凹了，你们所有这些，反正尤其是讲到民进党，他整个人就火起来的感觉。柯文哲跟黄国昌个性不一样，黄国昌就是整个靠到国民党，所以黄国昌去谈判就是他们会全部弃守，就是宜兰会全部给吴宗宪然后呢这个嘉义啊，还有另外一个这个就新北他自己新北对，就会全部都让给国民党，所以郑丽文比较喜欢跟黄国昌谈。那对柯文哲来说，柯文哲逻辑不是这样，柯文哲逻辑就是我为什么要跟你谈，我为什么要跟你合作？所以柯文哲去到台南，为什么要找谢龙介？我为什么要找谢龙介？我如果在台南，我每一区都提名市议员，你谢龙介你要来拜托我，现在一副好像是说，我都要靠你谢龙介。我柯文哲来到蔡奇亚咧扫街，我跟你谢龙介给他卖股，你嘛帮忙。我柯文哲呢？我柯文哲更爱有人给他卖股。所以你看他们在走的那个过程，柯文哲是自己走自己的。谢龙介在后面然后台让那个民众党那个要提名的那个市议员，要这个，然后他就直接把这个阿北又拉回来你看柯文哲往前走，他又把他拉回来，说往这走，有没有？又把他拉回来，就意思就是说，他就自己找他自己要去的。对，然后那个市议员候选人他也很尴尬，有没有？他又把他拉回来，有没有？对，就说柯文哲也不想理谢龙介，因为他只要一理谢龙介，就是一副谢龙介的主场，那你民众党的市议员还是要靠谢龙介，那柯文哲逻辑不是这样，柯文哲逻辑我每一区都提名市议员，你谢龙介来找我讲，你知道，不然我就每一区我每一区都提名市议员，你国民党至少2、3区你紧张啊，因为只要一紧绷下去，因为民众党再怎么烂呢，只要那个选区选很多个，他们都有可能吊车尾吊上一席。那吊上一席，国民党就是国民党吊一席，就最后在竞争那个最后关键那一席就是民众党跟国民党，所以柯文哲不会在任何一个县市放掉，可是黄国昌会全部放掉，所以为什么郑丽文要找黄国昌谈，郑丽文没有要找柯文哲谈，因为柯文哲，那你刚刚讲说那柯文哲为什么这个一听到民进党就这样，柯文哲对到民进党跟柯文哲去对到国民党来说。柯文哲会对国民党玩杠杆柯文哲不会对民进党玩杠杆是你们不愿意，还是你觉得他不会跟你玩杠杆？因为刚才讲绿白合，那或者也觉得柯文哲脑子搞不好他愿意啊，军购就是他，对啊，军购就是他，对啊，那军购就是他，然后他民进党也不会误以为说所以以后都找柯文哲，柯文哲就军购这一条他愿意，其他不愿意啊，其他就不愿意啊，所以对柯文哲来说，他知道民进党会猜他哪一次是真的，哪一次是假。柯文哲喜欢玩这个游戏啦。那对黄国昌来说，黄国昌做事情很明确啊，就全部靠到国民党。所以2个党主席的做法不一样，命运就会不一样。OK， 范老师先请问一下，
政协会有人在讲说，2026最不确定的一个因素就是政协会。那郑运文告诉你说，那个是大利多，而且越到南部，然后大家越开心啊，或者什么。但也有媒体人就直接讲说，蓝营这一仗如果弄不好，搞不好丢个4、5、6、7个县市都有可能。所以变成政协会，可是连国民党内部，连内部各路诸侯或什么，跟郑丽文的想法，对于政协会的判断看起来也不太一样吗？如果这样，我认为他们高雄市应该提名张显耀来选市长。因为张显耀是在马英九当总统之后，他是陆委会副主委哦，他是被泄露国防以外机密被起诉哦。然后我们这次总统大选，他是以反渗透法被起诉哦。如果这样的话，那找张显耀啊。你郑丽文你也可以选云林啊，因为你是云林出身的啊。如果这么好的话，你们把全党的这个县市长全部带到北京去，在北京宣誓我们要参选，那不是更大加分吗？不是，我是觉得郑丽文的底气不知道在哪里了。我是觉得他到底是真的这样认为？因为我那天看他上节目，他是说我们越往南部这个政协会越是大利多。他说不是利多，是大利多。那这么好的话，那你就干脆把这个国民党的竞选总部设在北京好了。所以我是觉得你去看呢，就是说，其实现在国民党真的已经是多头马车了。你看这个礼拜周末谁出来了？朱立伦出来了对不对？那青年营嘛，青年营呢？他干嘛搞青年营？他都已经是卸任党主席，搞什么青年营？而且他请韩国瑜，他没有请郑丽文，他没有请郑丽文。对，所以我觉得国民党现在是一人一把号，各吹各的调。你可以看到郑丽文，他就是一定他就是一心就是要政协会。当然，我觉得他认为说他去见了政协会回来之后，他就被这个习近平就给他加持啦。他就可以来解决党内现在目前初选的一些纷争嘛，因为很多瞧不定啊，云林也瞧不定啊，对不对？彰化也瞧不定啊，很多台中市也瞧不定。这时间一定来不及。好，第一个川习会搞不好因为美伊战争会不会延期？因为今天大家已经在讨论这些。而且我平常讲，如果我是川普，我也不要去。我要飞这么远到中国大陆去，中间谁知道会发生什么状况？风险太高。对，搞。可是不管怎么讲，政协会。正如他们自己讲说，可能在上半年4、5、6月啊，可是4、5、6月国民党要该提名，要该什么这些要整合，应该早就整合完，还等到6月吗？那国民党就坐在家里面哭了。川普其实说中国要派海军到荷姆兹海峡，对，协助扫雷，就是他认为你不来我就不谈了嘛。所以现在就变成说川普不在乎，那如果川普不在乎，那到时候川普访问北京没有的话。那会不会政协会又往后延？所以就是一直往后，就变成国民党很被动。那问题是国民党因为他们内部现在分裂很厉害。你看卢秀燕又是一派，卢秀燕是支持这个9000亿军购的，然后再来是那个林涛是代表谁？林涛说我们也赞成朱立伦啊，对不对？也是9000亿啊。好，那你去看这个卢秀燕嫁到北京，到美国去访问了。我到目前为止，但还没到东岸呢，我没看他见过什么美国的这个政要。卢秀燕是支持这个9000亿军购的，然后再来是那个林涛是代表谁？林涛说我们也赞成朱立伦啊，对不对？也是9000亿啊。好，那你去看这个卢秀燕嫁到北京，到美国去访问了。我到目前为止，但还没到东岸呢，我没看他见过什么美国的这个政要。当然，他出发前那个国民，因为就有人问那个国民党的那个文传会副主委嘛，所以这个好，如果这次这个卢秀燕是会见不到美国高层，他说因为美国在打仗，他说美国现在在打这个伊朗，美国是全国都在打伊朗吗？表示这个文传会付饮奶金嘛，他就这样回答。他只是说他见不到川普啦，因为川普现在比较忙，不代表见不到其他的啦。他一定见不到，他一定见不到川普啊，一定见不到。但是记者是问说你会不会见到他川他也不他会见到美国的一些台湾川，台湾可以台湾川比较容易的，看说有没有可能见到美国的说国安会啦，或者是美国的一些官员，结果。尹乃菁直接打预防针哦。他说美国在打仗。问题是美国是什么全民皆兵啊？那不可能嘛。所以我觉得那你就看到整个国民党现在就是各个人一人一把号，每个人都有各自己的路线。所以我会觉得目前来看，你说地方选举，那为什么我们李四川
你虽然有庆祝行情吗？按照我们离岛电子报，如果是2个人 PK 的话，这李四川只赢1%而已，那已经是误差范围内的。对呀，刚刚范老师讲的，我自己评估一下，那个尤其郑主席觉得那个政协会是个大利多那空间，国民党内部到底自己怎么看？这我就不敢说了，但是主席对于这个跟习主席见面有把握，我觉得是好事，代表他至少知道他接下来讲什么，包括他目标是什么，他才会说他觉得这个去绝对是大利多，对于国民党对于选举而言是。但我也必须要讲，在对于基层而言，的确大家会有一点紧张，因为毕竟两岸见面对于接下来的县市首长选举或市议员选举那个影响非常的大，当然非常大，尤其是在目前这种状况而言，一个可能讲不好，或者一个话没有表达好，说不定接下来就会被见缝插针，被对手讲非常的久。县市首长，尤其是中南部的县市首长，压力更大。所以，政习会到底对于国民党现在是好是坏？我个人觉得好的机会是比较多的，但是风险有没有？我觉得风险当然是会有，因为毕竟对岸会出什么牌，或包括对岸会讲出什么话，没有人知道啦。毕竟是我们过去那边拜访人家嘛。所以，但是主席已经决定了，那当然也是尊重主席的想法。那党内其他人会不会有意见？我相信党内有意见的也都给主席知道了。那我相信主席也评估过了，而最后还是既然决定要去的话，最后也确定会成行的话，那我相信也希望主席能够把所有的风险，包括所有周围幕僚或者是基层的建议，一定要听好，跟顾好，因为过去讲的内容，如果真的不能够符合基层的想法，或者是不能够符合大部分中华民国国民的思维的话，那对于接下来2026的选举，我觉得影响真的非常大。OK， 如果讲到这，包括两岸之间一些的氛围跟过程，尤其从美伊战争开打以来一直到现在，将军有一个非常非常不寻常的一个现象，大家最近在讨论一个老共军机，当然我们希望老共直接公开宣布，他不会用飞弹指着我们，他不会军舰要绕台这些，但是那几乎那时候大家讲说，几乎每天都有。对。但是老共大概已经有13天，就美伊开打以后，将近2个礼拜，对，他没有飞机绕台。是，我知道，就是大家一直在观察这个现象到底是怎么一回事。OK， 这个怎么判读？为什么？因为现在有很多人啊，第一个，美国有一支部队，大家形容叫911部队啊，当然他在冲绳派驻的一些相关的一些部队，包括陆战队的那个部队，闪灵战舰，对，2500个人调到中东，是，然后包括还有一段是日本媒体讲说。老共的军队的军用侦察卫星群被发现用极高频率通过日本跟周边的上空，那它的纬度大概是跟我们大概差不多，OK， 所以日本政府掌握了这些卫星的动态，怀疑它可能是为了在台湾发生紧急状况，掌握日本和美国的动向，所以日本提高警戒。所有的这些你综合判断起来，老共到底在想什么？我先讲哦，大家一直在想说这2个礼拜老共突然间飞机都不来，对，我以一个这个军事从业者来讲，我不觉得这是让我们好笑或放松的，我会觉得很紧张，因为我讲过96台海危机的时候，我在马祖前线，你知道以前每天那个海面上哦，越界的渔船来捕鱼的，或者是那些海侦船，整个海面上，你知道晚上繁星点点都是渔船。96台海危机前2个礼拜，一艘都没有，一艘都没有。那我们就去研判为什么这样，因为他们进出港管制，他们有很多的军事行动要做，所以完全港口净空，就是风雨前的宁静嘛。所以按照我来判断，我不觉得这2个礼拜是什么可以放松的事。我相信国防部也是一样，所有雷达侦测的判读的一定都是24小时不间断加强，因为这不能够开玩笑，因为你不知道他要干什么。那可是。往这个，你如果说把这个整个聚焦拉到全球来看，那当然跟能源有关了。因为大家也知道，中国有14亿人口啊，它的50%的石油被卡在那个荷姆兹海峡，那你想想看，一下少一半那这个对于中国来讲有没有影响？有影响哦。14亿人用能源，跟2350万人用能源，那完全不一样。一人一口饭，你要吃掉14亿碗饭光是吃一餐，那你想想看能源。所以能源有冲击。你的意思是说，像这些就不要再消耗这些能源在绕台或什么，对，然后备着其他用法，对，因为也不知道还要这样子态度要弄多久。就是我如果在这段时间我继续2个礼拜一直绕台，等到机会来了我没油了，所以是不是说我把这个油控下来，我把这个能源控下来，
等到如果美国真的出了什么大事，或者是有什么可乘之机，我才有力量打，否则2个礼拜消耗到后面，机会来了我没有了，对不对？看到了就在前面啊，对不起，我吃饱了，我吃不下了，所以我说我担心在这里。OK， 那第二个呢，也就是说第二个推断就是大家看到说这个美国啊有一批大部队2500人，砰就往中东走，那个是一个闪灵战舰，上面是可以起降 F-35B 的这个陆战队的一个战舰。他说这样会不会让印太真空啊？兵力真空？我觉得如果美国真的要走这个险棋，他不会让这艘战舰破落在众目睽睽之下，他会用很秘密的方式，然后偷偷的过去。他会让你大大看到我这个闪灵战舰通过巴士海峡，距离台湾200多公里，然后刷一个往中东走。他让你看就表示，但是他让你看，那就表示他不担心你知道，他甚或刻意要让你知道。是，但是有人担心的是说，譬如他日本冲绳的2500部队往那调，是前几天的媒体报道是韩国的SAD系统也往是不是也往中东调？对，也就是说，在美国整个亚太的防御系统，会不会因此会有一些的缺口，或是不算真空，可是会有一些缺口？那因为他在忙着那边打仗，对，这时候反而是我们要您刚刚讲要更提高警觉，因为对老共来讲，虽然有一些状况，但这也是美国在这个地方某种程度会比较弱一点的时候，是不是他更好的机会？有人会担心这个，就是对老共来讲，这是他们的没有油是一个危机，但是美国把这么多的兵力还有战力全部往中东抽，对他来讲是个机会。美国把这么多的兵力还有战力全部往中东抽，对他来讲是个机会。所以他等机会来不来不知道。如果机会来了，我没油没弹，那不是傻眼。所以这是我担心的地方。然后另外，美国让这支2500人的这个陆战队让大家都看到。所以我觉得这有一点就是说我让你看到，表示我有准备。那到底美国跟日本有没有准备，我不知道。然后另外，韩国的那个萨德系统往中东去调整。我觉得有点在给韩国点教训就是你这么轻松嘛，你叫中国来帮你啊，你叫中国来帮你啊，我把萨德给撤走，那萨德部署到南韩也是这1-2年的事，那在萨德没有到南韩之前，南韩的替代的装备一定有，他没有萨德之前，他一定有防空装备，所以美军会把萨德的这整体系统往中东撤，就表示这一套替代装备还在 ，OK， 它可以扛得住北韩的威胁，所以我才讲对台湾的警讯，第一个风雨前的宁静，OK， 千万不要掉以轻心。然后第二个呢，也就是当中共的卫星每10分钟就刷给我们头顶上一次，包含我们跟日本，这就表示中国没有放松，他还在持续观察日本、台湾跟美军的动态。那第三个呢，在军事上，我们永远看到叫威胁，我们不会看到放松，也不会有庆祝行情，所以我才说这13天的安静，我个人觉得，绝对不要放松，因为未来会发生什么事，只有中共知道，只有解放军知道。那么我们宁可把它当成一个危机，不要当成一个放松的借口。OK， 当日本都已经很警觉的，就是老共的卫星是不是在摸，包括他们，包括在摸我们的底，那当然我们更应该要提高警觉。刚才画面上旁边放出来的那一段，我不知道我们播出的时候应该会有一些，大概要马赛克吧，因为那中间有很多的画面是美国没有经过人家日本任天堂同意，就把人家的画面拿去做他，不是你们老美怎么会犯这种事情呢？就你要去做你的那个，就是你轰炸的多成功，然后你把人家任天堂的那个游戏画面摆在那个里面要干什么呢？然后怎么样，很好玩的意思吗？这个没有办法理解，因为川普这个人讲话就是这样，他真的就讲像炸哈尔克岛，他就说好玩 ，OK， 他就是这样。可是全世界都碰到了问题，慧珍是油怎么办？到底怎么办？霍姆斯海峡现在伊朗已经有点松口了，我不是什么船都封，对，我只封美国跟以色列，对 ，OK， 像印度啊什么我会让你过，但是川普显然他是不是真的忽略了伊朗的这个决心？所以他现在讲说叫老共
叫日本、叫韩国，你们大家都派军队来护，结果澳洲也不答应，日本说我没有这个计划，对，每个人都是这样啊，那怎么办？是，这个其实本来是说3个礼拜之内这个战争就会解决，但你现在看起来好像有点往延长的方向去发展。而且第二个观察指标就是你刚刚提到的这个荷姆兹海峡，你看这个伊朗它正对全世界的一个经济宣战。为什么叫宣战呢？你看他去打其他邻国的什么杜拜啊，人家相关的炼油厂也打，到处邻国，所以你导致就是说，除了荷姆兹海峡之外，你连其他国家原本可以正常产原油的，你现在也都减少。所以市场上少的绝对不是只有平常通过荷姆兹海峡这个什么全世界20%而已。你如果包括其他国家不敢炼，或现在在这种情况之下，怕被攻击而停止生产的，它全部都会影响到。这也是为什么短时间之内，竟然国际能源署这个已经宣布要释出4亿桶的这个原油，这个大概是比当时俄乌大战释出1.8亿桶还要来得多。所以你就而且日本这边也宣布要释出8000万桶嘛，所以你就知道能源危机这件事情真的是已经是进行式了。包括连美国自己的原油他们那个加油价格也涨了25%。所以川普现在就出来讲话，讲到什么话呢？就是说，他点名了几个国家嘛，就是英国、法国，中日韩，然后还有澳洲。澳洲是直接拒绝，他就说因为澳洲可能认为说，这个我们没有这么大的需求，不需要。日本呢是说，我看到说法是说，我们没有收到这个计划，没有这个计划，而且我们也没有收到这个说法就对了。那其他的英跟法，他们现在就是你要怎么拒绝？这个因为川普的说法是这个是你们主要需要的还有当然韩国跟台湾。那你如果你自己不派军舰来护航的话，我干嘛要帮你护？可是你要知道一旦你真的应川普要求你军舰护航，那就代表你已经涉及参战，当然你就参战了。那所以就变成它不是只有攻击你什么英属的一个什么军基地给美国用，而是它可以直接攻击你本土。所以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其他国家到目前为止都不太敢轻易答应川普。那当川普提出这个要求的时候，你就知道逮起多掉啊。什么意思？他没有办法如他所愿，在3个礼拜之内解决这件事情。然后有没有？你看日本就说再不考虑，再来。现在 CNN 有一篇报道他就说，因为伊朗这样子搞到后来，其实所以你自己本身的经济实力，那个怎么枪炮一响银弹万两嘛，你自己本身经济实力，你有办法吗？所以现在有一个说法，说伊朗其实他是愿意放行的，但是呢，石油要用人民币结算。其实我是有一点怀疑这样的说法啦。伊朗自己都自身难保，中国到目前为止也没有真正的驰援你在不管是在军备上或其他方面，你连北斗的那个相关的系统都没有办法正常操作情况之下，伊朗自己自身难保，难道会说你还想到自己的友邦中国吗？还会帮中国创造这个用人民币结算的这一个利多吗？我是有点迟疑那有另外一个说法，说伊朗只愿意让几种国家的船可以经过，然后几种呢？第一个，你跟美国没有邦交；第二个，你跟那个以色列没有邦交。后来就发现，除了他们自己邪恶轴心国之外，另外一个就台湾，因为台湾跟美国、以色列没有邦交，所以我们可以通过荷姆兹海峡。好，对，我不知道，我有看到这个新闻啦，请他们挂中华民国国旗就可以过。我就想说，这个新闻是攻击人家公给啦，然后有点离谱哈啦，但是反正就有这样的说法。那再来你看这个，你知道那个重赏之下必有勇夫，现在说有10几艘船晚上通过了荷姆兹海峡，10艘的希腊船，还有就是说好像还有2艘的是中国的。然后呢，他们就说为什么要通过？因为现在价格涨翻了，涨疯了，所以呢，这个赚完这一船可以撑过半年所以现在这个大家就杀头的生意有人做就对了。对，现在就开始，然后川普是非常鼓励就说你们不要担心。可是我觉得现在确实某一种程度上也陷入一个状况，就是我们常常讲嘛，什么熊加熊，熊加无正常，熊加熊，熊加无正常。无正常加无天龙啦，基本上就是看无正常跟无天龙像较厉害啦。因为一个是我个人认为他们，但是谁我就不好意思讲，一个是无正常，一个是无天龙嘛。那到底是谁是无正常，谁是无天龙，不知道。但你可以确定一件事情是，看来伊朗他是有一点想要
把战线拉长，因为他知道他一旦把战线拉长的情况之下，其实是对川普比较不利。尤其川普，我们知道美国今年11月要选举嘛，对，所以呢，现在其实就在看。那也有一个说法是说，其实炸油田这件事情哦，是川普不要的。但以色列炸疯了，他就觉得他就是要彻底毁灭掉整个这个哈米尼的政权。所以就变成以色列跟美国要的可能不一样。那这样子就是看这个战争能不能顺利在这个3月底，看起来应该有点难，至少在4月能不能解决？如果没有的话，其实对于全世界的股市都是很大风险。如果没有的话，其实对于全世界的股市都是很大风险。这样，请问一下，对我们来讲，因为那时候大家会担心，包括我们的天然气啦，包括所有这些，因为这是全球的问题嘛。只要那个地方能源一出状况，然后甚会有人在讲会不会回到70年代那时候，包括能源危机啊，所有这些，我们这一部分包括政府在这边所有的筹划会怎么样？那现在我们当然就是有各种备案，因为我们没有全部都压在那个地方啊。就对台湾来说，我们是能源来源是有分散的啊，所以。包括上次在阿拉斯加，就是这个潘孟安秘书长有去谈那个阿拉斯加那一块，所以我们能源分散，并没有全部集中在要经过这个赫姆兹海峡。那经过赫姆兹海峡，因为它的逻辑是这样，就是它总共有30海里，其实让这个船走只有10海里，就是左右各10海里是不能走了。那中间10海里呢，我们的船要隔333呐，就是我用3海里。另外一边3海里，中间要隔3海里所以它那个容量本来就不高，就不高。那我们船是这样船，因为它每一条船都有它自己的国际编号，所以知道这艘船是谁的，所以挂国旗不好了。就是我们的每一艘船在国际上都有一个身份证，那是国际编号了哈。那当然有时候是为了就是说名义上就挂别的谁的国旗这一类的，所以我们现在看起来这一块对我们相对其他国家对我们的影响并没有那么大。那影响到我们民生的这种用油的时候啊，像这一段期间其实那个涨幅都动涨嘛，对，然后就是政府有出来评议就是说。去这个把这个价格往下压哈，所以这个看起来还好，因为油是有一定的很多产业的成本就会跟着波动，那所以油变得很重要。那这一场战役，我觉得就回到当时以色列跟美国为什么要打伊朗啊？就回到这一题，就知道这一场会不会结束。他们当时打是为了那个核武的问题嘛？对啊，浓缩铀啊什么？那他如果你根本找不到他藏在哪里，那这一场战争打一打就。可能各自编个理由下课了，不然你打没有用啊，因为他国土那么大啊，你打德黑兰，打他的这个政经中心打一打，然后这些重要的人都躲起来了，然后你也找不到他，你真正本来要打的那个东西你也找不到，那他也不交出来，那他不交出来，你又打不到，那你只能去弄他的油，那弄他的油，全世界要抗议，所以现在变成，所以川普为什么出一招说，你们6个哈，你们油也跟你们有关，大家不要一起来。那可是其他每一个国家自己也都有备援方案啊，大家也都是分散，不会全部集中在这里嘛，所以变成很冷淡。不过我是觉得对川普来说，现在的状况，因为他有面子问题，所以他应该会打停，反正战场又不在美国，战场就在伊朗。那以色列你要随便乱打那是你的事啊，就是对美国来说，那你就帮忙打看看嘛。那有时候我就打一下嘛，那但是你说美国的什么军队或者是什么？要大量的移，应该是一个象征性的。你说如果部队上去，那就麻烦了。但是我觉得机会不大了，因为他那个伊朗国土很大，你去占了他1/3干嘛？你现在占他1/3，那你没东西啊。那如果你资讯不对，就是说你对他的东西放在哪里，你搞错了。那你搞不好被木马屠城啊，是都很有可能，各式各样的可能都有。所以现在我觉得对川普来说，他都还在试，好试看说这打一下你会怎样，打一下你会怎样。可是很奇怪是伊朗为什么可以撑这么久，对吧？就是说伊朗被打，然后他也打别人，他东西怎么有那么多啊？到底是谁给他的嘛？所以现在有人怀疑是阿公啊给他的，那阿公啊就出来说没有，我没有跟我无关的那是他自己厉害。
所以现在到底伊朗的实力在哪里？我觉得美国也都在试啊。其实来人去，顺着刚刚川这样讲，伊朗为什么可以撑那么久？而且今天还有一篇报道，伊朗还用了最新的飞弹哦，是在前几天那些都没出现过的，表示他还有哦，他的地底不知道有多深哦。然后包括你说川普跟开玩笑似的，他就要去炸他的那个就储油量很重要的哈尔克岛，他一直炸，但伊朗也没有闲着哦，他就去炸了，好，包括杜拜国际机场。美国驻以色列的领事馆也被炸喽，也就是说，伊朗不像大家想象的那么束手无策。生活媒体还有报道，他的新的精神领袖现在到底活着还是已经走了，还是怎么样？又说在莫斯科有没有动手术，又说是怎么样？但是显然美国出了赏金，要去悬赏去抓他们的高层，也就是说，美国不是把第一次那40几个弄掉以后就结束了。所以讲就是美国在这件事情，它的最后的战略目标到底要达成什么？其实大家众所纷纭嘛，包含到这个之前对委内瑞拉，大家觉得说，你今天是因为马杜洛说，因为他把毒品弄到美国去，看起来没有，你要的是有嘛？那特别是在伊朗的这件事情上面，到底核武器、核设施是不是你真正的主要目标，还是你意有所指？这就回到您刚刚所提到的，说他去炸这个哈尔克岛。那其实您刚刚特别提到说，美国跟伊朗，其实不管你挺哪一边呐，他们两边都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我唯有保有我自己最强大的武力，我才有办法，不管在什么状况之下，我继续撑下去嘛。你说美国不强吗？美国今天可以算是全世界最强的军力国，是应该没有人会反对嘛。可是回到刚刚主持人讲的那一句啊，一个强完啦，强加用啦，用加用啦。你真正的主要目标还是你意有所指，这就回到您刚刚所提到的，说他去炸这个哈尔克岛。那其实您刚刚特别提到说，美国跟伊朗，其实不管你挺哪一边呐，他们两边都证明了一件事情，就是我唯有保有我自己最强大的武力，我才有办法，不管在什么状况之下，我继续撑下去嘛。你说美国不强吗？美国今天可以算是全世界最强的军力国，是应该没有人会反对嘛。可是回到刚刚主持人讲的那一句啊，一个强完啦，强加用啦，用加用啦，用加无天良啦，无天良上加。上加下，神经没正常啊！就是川普最近他其实你看他整个的主目标，你说像金正恩，金正恩可怕吗？他很可怕，为什么？他敢案件，你觉得不可能的事情，他敢做给你看嘛？伊朗到目前为止，大家觉得说好啊，你今天以色列打你，美国打你，伊朗就敢说，我跟其他国家我也跟你打。那你今天其他国家还在克制的状态之下，所以我说川普虽然很多人觉得他很生意人，他很疯，可是你今天回来看哦，他现在去轰炸这个所谓的哈尔克岛，有人讲说这个川普说我是为了好玩，但你知道吗？他去轰炸他15次。现在传出来说连轰炸15次嘛，可是他对于哈尔克岛的部分，他的轰炸也很特别，他完全避开了石油设施，他只炸军事，对。也就是哈尔克岛，其实它是一个它不是一个大的岛，它距离伊朗本土大概只有24公里左右，但是它掌握了伊朗90%原油的输出，而且你不要小看这个岛，因为它最厉害的是，因为它其实有管线出来，那管线出来之后，基本上它做成深水港，所以你大型的油轮都能够在这边运载。那川普如果要狂轰猛炸你15次的话，我应该全炸烂了。他没有，他其实都避开了石油生产的设施。他炸了什么？他炸了他的防空系统，炸了一个海军基地，炸了机场的塔台，还炸了一个直升机库。这么巧，就代表什么？他其实是有选择性去作为攻击。这里面当然对于美国来讲，之前这个川普有讲说，事实上这个攻击完了之后，一定会有美军的伤亡。现在伤亡人数其实也都出来了啦，这个美国官方的这个状况。可是大家都会回来看，就是说，难道如果今天美国一直在强调的是要把他的这个伊朗的核武能力给化解掉，那战争就会停止？现在也有人跳出来啊，这个有说普丁跑出来说，那我来当和事佬，这个。也不太知道，俄乌战争也解决不了。他说我来解决这个美国跟伊朗之间的纷争。他说这样好了，伊朗你的浓缩又换到我这边来哈。
俄罗斯本身有核武，这个也没问题啦。那普丁可能会觉得说，反正移到这边来，我有5颗跟再加1、2颗，可能没差。没差。可是对于这个川普来讲，现在外国媒体其实报道说，他其实是拒绝的啊，他不愿意嘛啊。所以你今天回来看，就是大家对于这个伊朗来说，我必须讲哦。我们现在看到很多那个伊朗无人机的那个画面，说在隧道里面，那不是最近才拍的，那很早以前他就公布过，因为他的那个见证者号，他就是告诉你讲说，我伊朗也有无人机群嘛，那个很早他就藏在地堡里面了。可是呢，现在你可以看到伊朗对于这件事情说，到底有没有像川普原先？你看川普原先抛出的信息是伊朗说要跟我谈啊，我也 OK 啊，那时候还考试人家说，早就可以谈了，你就是不来。结果现在没有啊，伊朗现在讲说我们没有要求要停火啊，甚至说我要锁定这个美军的第5舰队哦。所以我觉得就是说，现在对于大家来讲，就美国把态势逐渐的拉紧。你把它绷到一个就像骨皮一样嘛，你今天把那个骨皮绷到最紧的时候，它迟早有一天会破。可是对于美国来讲，什么样叫做它最后的底线？川普已经连最后讲出来说，我不排除派地面部队要进去的状态下，那地面部队难道是要去清扫所谓的核设施或什么的吗？现在看起来伊朗在展现一件事情，如果就算未来有和谈的机会，或者要谈出来的机会，我最少先把战场面扩大，我先告诉你，我手上还有很多东西是你不知道的。如果要谈，到时候坐下，伊朗也希望能够站在最有利他的状态之下，取得一个谈判的利基啊。这次的美伊战争打到现在，尤其像荷姆斯海峡造成一些影响，你可以看到这是全球性的一些影响。当然，包括前英国首相也特别提出来，全球5个特别重要的一个战略地点，包括台湾海峡。包括那台湾的晶片就更不要讲了，所以这些是不是也引起全世界的注意？就有一些地方千万不能让它发生任何的动荡，包括台湾海峡这一块。那但对我们自己来讲的话，包括老共最近的一些动作，像将军刚刚讲的，是不是要特别的提高警觉一些？那除了这些以外，国内政坛今天看到了李珍秀跟在内政委员会，然后包括跟内政部长之间的一些攻防。到礼拜三，刚才虽然讲说是如果是国民党委员洪小林委员如果要当主席的时候，那个场景又会是怎么样？如果真的未来到了大院的时候，又会怎么样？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你的收看，谢谢我们见面，我们明天见，拜拜。